民党立委候选人马文君担任玻璃镇长的时阵，因为积极推动 long stay， 和不少日本人士成为好朋友。这摆竞选连任，日本朋友特别送伊日本向前吉祥的蛋糕。马文君也趁着完成选举号码抽签，选前正式启动了后，替蛋糕来开工点眼，为家己的选前祈求顺利，也希望会当带来好运顺利当选。开光注入生命，有神照亮四方，前途光明。这次立委选举一马当先，连任成功。日本朋友送吉祥物打磨，马文君依照民间风俗为遮屏目睭进行开光点眼。每摆只要马文君参加选举，日本朋友拢会特别送吉祥物来祝福伊胜选。每次的选举都有日本的好朋友特别远从日本定制我们的必胜达摩啊，特别伫我选举的过程当中，伊拢会特别送来我的竞选总部啊，希望讲祈求这个必胜达摩可以让我们带来好运。除了有日本朋友送的达摩，玻璃帽在地少年花灯创作者特别为马文君打造了一座粉红马花灯。竞选总部人员也会每天向精神用草鸭来饲马，代表一百百开六十只马到成功。来必胜达摩吼是坐飞机过盐水的，啊，咱个另外一个吉祥物也是非常大、非常大的，就是一只马，这个就是本土的，因为这是咱玻璃镇咱家己在地一个花灯的创作者，他一个人特别做出来，粉红色的，代表希望，代表年轻，代表冲劲。马文君表示，有各地朋友的祝福，伊当然是自信满满，更加期待多年来唔捌离开故乡，认真拍拼，用心甲成果，继续受到大家肯定甲支持。在心里面，我们还是希望因为我们长期的努力，也希望对地方还有对这块土地的热爱，我们在过程当中还是希望所有的乡亲选民可以给我们支持跟肯定。我们也相信除了有吉祥物以外，我们一定可以在大家的支持之下一定胜利。必胜，马文君。必胜，文君，文君，文君。选战渐渐进入最后阶段，由在地少年人组织的粉红兵团嘛正式启动，为马文君全力来拍拼选战。记者王嘉诚采访报道。